这是一则旧闻，但至今仍振聋发聩。两年前的8月15日，有记者在东京百鬼神社采访一个身着日本二战旧军服参拜的老兵。老兵自称自己已经92岁，他对此记者说，我每年都要来参拜，要是中日再次发生战争，自己很想再上前线，只是体能不允许了。这话一经报道，可谓举世皆惊。这个老兵为何会说出如此张狂的话？他是谁？这个老兵名叫八儿熊三郎，参加过侵华战争，毕业于日本陆军中野学校。大家知道，自日本投降后，日本本土大约还有400余万军人，虽然有不少是当初响应梅津美治郎等顽固分子逆为玉碎绝不投降而临时招募的新兵，但其中也有很多是参加过侵华战争和太平洋战争的。即使今日大部分日本老兵对于过去的战争都选择了沉默，但仍有不少侵华日军表现活跃，在战争问题上不仅没有真诚道歉，反而还雄赳赳气昂昂。如今还活着的侵华日军老兵至少也是90岁了，他们双手沾满了中国人民的鲜血，已经快进棺材了，为什么还不愿意承认当年的罪恶，甚至还说出想参战的话？原因大致有三。在明治维新时期，日本天皇的权力达到顶峰，由于人指挥策划，一手发动了侵华战争和太平洋战争。侵华日军认为天皇是神主，心甘情愿为天皇献身，不知奥巴马作何考虑会如此谦卑的治理。他可能忘了他鞠躬的对象是发动太平洋战争杀害无数美军的裕仁天皇的儿子。首先，战后日本天皇制没有废除，这是侵华老兵顽固不化的根本原因。在不少日本人心中，尤其是军国主义分子心里，他们不承认天皇发动战争是错误的，反而认为是正义的。日本人始终相信天皇是天照大神的后裔，是神道教的最高领袖，也是日本国的象征。战后虽然麦克阿瑟曾逼迫天皇发表人间宣言，向国民宣告自己是人，否定自己不再具有神性，但中因其体制继续保留，使得天皇始终是日本人的精神偶像，去神化并没有起到多大作用。今天的日本天皇虽说没有什么实权了，只是日本人的精神领袖，但依然是国之象征，天皇在日本人心中依旧有着极高地位。因此只要日本天皇存在一天，日本军国主义的阴魂就不可能消失。其次，战后被起诉的日本战犯大多被赦免释放，为恶者未受惩戒，是侵华老兵顽固不化另一个原因。1948年12月，除了东条英机、板垣征四郎、松井石根等七名甲级战犯被执行绞刑外，其余被起诉的各类战犯约5700人。这5700人中，绝大部分在狱中没待几年，就先后被麦克阿瑟等人赦免释放。如侵华日军总司令冈村宁次，老蒋不仅不计前嫌，还聘请其为自己的军事顾问。在如侵华日军外向中光回，麦克阿瑟不仅非法释放了他，还让他重新回到日本继续担任外务大臣。后来在美国的支持下，继前茂当局还先后为100余万日军解除整肃，让他们再次重返政坛军界，有的身居要职。这些人不仅坚持军国主义思想，还对日本社会、日本人产生了重要影响。最后，当年侵华日军老兵享受天皇赐予的厚重恩典，这也是侵华老兵顽固不化的重要原因。俗话说，识君之风，忠君之事。二战后，日本当局除了极力推卸战争责任外，还给予参战老兵十分优渥的生活待遇和物质保障。虽然当初制定了臭名昭著的恩给法，被麦克阿瑟在1946年改造日本时废除了，但随着战后日本经济的恢复，到了1953年，日本又重新实施了恩给制度。他们对活着的二战老兵，每人每月发放3笔恩给，一是每人每月领12万日元的退役抚恤金，二是给每人每月发放5万日元战争补贴。
但是美然每月发3万日元的特殊恩给，总共加起来达到了20万日元之巨，折合人民币12000多元。并且战后73年以来，日本还先后五次向二战死亡日军的家属发报了总计达5000多亿日元的特别抚恤金，约合300多亿人民币。战死者家属均享受到了天皇的巨大恩给。因此在金钱的安抚下，现在的侵华老兵极少会承认过去战争的过错，而这一切都是为重演过去的历史埋下了祸根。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